当我们看到别人成功的时候呢，我们往往心里面都非常的羡慕，也像那个成功人士一样学习他的方法，跟他一样达至成功。好了，如果你真的想要成功的话呢，不要只是抱着一个羡慕的一个心态，不要觉得别人可以成功，我也一定可以的，我只要跟着他的步伐，跟着他的方法，我就一定能够成功。各位，成功是否能够被复制呢？其实成功的模式你可以复制，但是成功的方法呢，可能会因人而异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本身可以以他人作为我们一个楷模，一个榜样，但是呢，别人成功的方法未必能够印证着我们呢、也相同能够成功的。那么好了，假设如果我们看到别人成功，我们也很想踏上这个成功路的话呢，首先我们可以以别人的成功作为一个我们本身的一个参考对象。接下来呢，你要去探讨你目前所拥有的条件是什么。所谓的条件就是呢，你目前所懂的知识是什么呢？你有的技巧吗？你有没有相关的一些人脉吗？你的市场到底在哪里？或者你本身想做的，你有没有相关的一些能力？这些都是我们本身去探讨自己的。有很多人他们是无法去接纳自己目前所拥有的东西，或者甚至我可以这么说了，很多人不承认自己拥有的一些弱点啊，而认定了别人做得到的事自己也肯定能够做得到，别人做到的事可能他已经花了很多年去磨练回来，去学回来的一些技巧一些知识。但是如果给予我们本身可能只是一个初哥，或者我们没有在相关领域达至成功，或者曾经做过那件事情的话呢，你如果也跟着别人一样啊，就是埋一个头也一起去做这件事情的话呢，可能你就会以这个失败而收场了。所以有很多人说，哎，别人成功了，但是我跟着别人的成功步伐，但是往往就是让我本身走向失败之路。原因很简单，因为我们没有先去探讨自己本身所拥有的是什么东西，我们没有去认真的去考量我们是否也能够同样做得到。所以从你本身的知识技巧，你有的能力呢，去考量说你到底能够做些什么，再加上你本身的市场在哪里，你拥有多少的人脉而能够协助你达至这个成功，这些都是我们本身要去考量的。好了，当我们拥有了这一些之后呢，接下来的步骤我们要做的就是设定一个你想要达至的一个成果，也就是所谓我们简单说目标设定吧。也就是我们要做到任何事情都好呢，我们一定要去想象我们想要达到的成绩，想要做到的一个结果到底是什么。如果今天我们没有一个真正的方向想让我们去前进的话呢，可能我们今天本身所幻想的东西呢，可以是很大的，也可能是没有一个正确的方向的，所以到头来呢，我们可能浪费了很多很多的精力。只要你能够锁定你自己想要的一个结果的话呢，我们就能够跟着这一个目的呢，而真正的去做出那个努力了，也不会因此呢而荒废了我们本身所付出的一些精力。所以这些都是我们接下来要去做的事情了。当然了，要真正达至成功的话呢，你还是要不断的去学习，不断的去提升我们自己。我们都知道，不是每一个人天生下来就拥有他的能力，也不是每一个人天生下来他已经拥有了一定很多的知识。我们说啊，活到老要学到老。我们在人生过程之中呢，有很多时候我们遇上一些挫折，会遇上一些困难。这些挫折困难呢，它不是打垮我们本身的一个绊脚石，但是呢，它是让我们本身在遇到这些挫折的时候呢，能够让自己本身从中去挖掘它拥有的一些答案，或者甚至一些出路吧。我们如果能够真正的把这些问题呢，都能够一一的克服的话，也就是人生就能够从此呢而成长，人生就能够做得更好的一些事情了。所以呢，今天我们看到别人成功的时候，我们一定要谨记的，我们当然也都很想他是成功，只不过是你今天有没有足够的能力。不够的话没问题，设定你想要的目标，不断去学习，不断去进修自己，总有一天你也一样能够踏上这个成功路的。